说是在很久很久以前，那点突然都出现了一条恶龙。恶龙有双瞪大的眼睛，还是绿色的，可老子天天都趴在一团毒气里头，他吼一下都开始地动山摇，他溜一口你才晓得他有好长好大。相反，那条龙在呼气的时候呢还会吐火，所以久而久之那个地方浓烟弥漫，遭烤得焦糊，岩浆四溢，哪个都不敢靠近。后来说是有只白色的天鹅从天降入烈焰之中，变成了一座巨大的冰山，才把那条恶龙收拾得规规矩矩的。又过了几千年，龙血化为了土灵，鸡绒化为了彩球，皮甲化作为了身下，龙骨封饰成了牙丹。青草又慢慢长了出来，羊群又渐渐跑了回来。但那只恶龙从何而来，来靠啥子名堂啊？可惜放牧的先民都高不兴火，说是恶龙是为了把守一道石门，只要走进去都能到达一个骏马成群、杏花遍野、小姐姐在草原上跑过来跑过去的世外桃源。这些秘密没得哪个人晓得哟。Қара жорғай, жорға жорғай.